大王，我是您的侍女，您都没有休息，我怎么能自顾自的睡觉呢？况且就算您休息了，我也要给您守夜呀。用不着。大王，您该不会是怕这夜深人静孤男寡女你会忍不住对我做些什么吧？你未免也太自信了。就是说呀，我也相信大王的人品，就算我们今晚同床共枕，大王也不会对我做什么的。毕竟一只小猫咪又能做些什么呢？大王，我不是说你不行啊。大王你别生气啊，我给您赔礼道歉啊。看，怎么样，我送的赔礼道歉的礼物是不是很喜欢呀？大王，是不是觉得有些困了？困了的话，那就睡吧。那就睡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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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睡吧，就睡吧，睡吧。